我妈疯狂迷恋男男太监文，申请霸总攻和身残体弱瘦，无数次的虐身虐心，让我妈欲罢不能。她说，只有残缺、充满脆弱感的男人才能得到真正的爱。于是，立志于把弟弟培养成一个真正的太监。不仅胎教时听的是太监文，就连教他说的第一句话也是“求主疼我”。为了让弟弟干净无瑕、荤腥不沾、五谷不吃，喝水只喝纯净水，喝奶只喝生牛乳。在他的培养下，弟弟从小的梦想就是当太监。在他第50次划伤自己的下体后，我终于忍不住瞒着妈妈带他去了医院，及时纠正了过来。没想到长大后，弟弟雄风不振，妈妈也怪我让弟弟失去了独特男性的魅力，变成一个普通男人。弟弟恨极了我，疯了般用刀捅我。我死后，妈妈立刻将我卖给了乡下一户人家配阴婚，拿着钱带着我弟去泰国手术。再睁眼，我回到了弟弟第一次割伤自己的时候，这一次就让他得偿所愿吧。一阵头晕目眩后，我猛地睁开双眼，发现自己正拎着行李箱站在家门口。你懂什么呀？我儿子才没病，小小年纪就懂得残缺才是男人最好的医美。我儿子这是高瞻远瞩，为自己挣前程。好好好，没病没病，老子现在没空和你掰扯，要是等我回来儿子少一根毛你就完了。爸爸，砰的一声摔门走了，没看我一眼。门内弟弟穿着粉色蕾丝背心，半裸着下半身，正媚眼如丝的看着我，夹着声音发嗲，妈妈啧啧冷，回来就赶紧进门，不回来就和你爸一起滚。我儿子身娇体弱，不能吹风。妈妈的怒吼将我拉回了现实，我终于意识到我重生了。我麻溜拎着行李进门，发现一切都和上一世一样。你弟刚才粗心做内事的时候被你爸发现了，弄得身上都是血。不过这倒没什么，成为最完美的男人前总是要付出代价的。我当然知道那是什么事，回想起上辈子最后的惨状，我连忙陪笑，是是是，天将降大任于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我弟那可是天命之人，天生的太监圣体。妈妈紧绷的脸这才露出一丝笑意，让你读两天书还是有用的，比你爹那个不成器的脏东西思想进步多了。以后你弟弟有的是有钱人上赶着来疼来养，还用得着像他一样出去跪舔？说完他就从药箱里随便拿了创口贴就去给弟弟处理伤口了。看着弟弟跪坐在地上泪眼婆娑梨花带雨的样子和妈妈满意的笑容，心中满是讥讽。上一世我妈疯狂迷恋男男文学，阅文无数后，普通的霸总攻和娇弱瘦的搭配再也满足不了她。我妈找到了双男主版太监文，霸道深情的总攻和身残体弱的小瘦。无数次的虐身虐心让我妈欲罢不能，在看到霸总为追妻豪掷千金时，我妈灵光一现，觉得这是一条致富新道路。现在小瘦赛道这么卷，那就另辟蹊径搞最独特的。为此甚至让我爸去变性绝育，全家都觉得他疯了。可我妈怎么会放弃呢？大的不行就培养小的。弟弟比我小了将10岁，不仅胎教时听的是太监文，就连我妈生完我弟后在产房叫他说的第一句话就是求主疼我。我弟也很比我妈争气，从小的梦想不像其他孩子一样长大后当科学家或者明星，而是当个太监。甚至在很小的时候就出现了自毁倾向，拿着我妈亲自送他的玩具刀画自己的居居，我妈也特别满意，逢人就说生了个最完美最独特的娇软小瘦。后来等我弟稍大一点开始断奶，我妈就十分控制他的饮食，荤腥几乎不沾，普通的五谷也不吃，吃米也要吃最精细的米，喝水只喝纯净水，喝奶只喝生牛乳，看书只看我妈写的 BL 太监文，美其名曰这样才能保证弟弟干净无瑕，惹人怜爱，思想先进。我弟也在这样的养育下很快变得比同龄人瘦弱苍白。我苦口婆心劝他，这样弟弟身体会出问题，妈妈早已疯魔，大声嚷嚷，你们这群没品的，懂不懂只有这样我儿子才能身娇体弱脆弱敏感，这样的残缺以后在喜欢的人面前自卑嫉妒痛苦挣扎发疯娇缠厮磨，多么有魅力啊。说到这时，我妈脸上不自觉地露出向往和深情，幻想着弟弟成年正式做手术成为真太监时的场景。后来弟弟的情况越来越严重，还出现了漏尿的情况，我拿着大学辛苦攒的钱偷偷带弟弟去治疗，做心理疏导，做营养餐。可是弟弟长期伤害自己和营养不良，再怎么治疗恢复都达不到普通男人的长度，但勉强能恢复正常生活。没想到后来弟弟结婚，新婚当夜新娘一个电话打到我这，哭闹着说弟弟是个阉人，不想以后守活寡。我匆忙赶去，却听见妈妈说是我强行拿走了弟弟男主气运，才让弟弟失恋又失业。弟弟深信不疑，冲到厨房拿起菜刀疯狂地捅向我的下体，是你毁了我的前程，让我只能跟着走恶心的女人结婚，失去了霸总的宠爱，我一定要拿回属于我的气运。为了逃避罪责，我妈连夜将我配阴婚给了个80岁去世的老头，拿着钱带着我弟飞往了泰国。这一世我倒要看看没了我弟弟能不能长成妈妈心心念念的太监男主。姐姐啧啧，明天不想上学，宝宝饿，给宝宝点个外卖吧。弟弟脸色苍白气若游丝，可我依旧能闻到他嘴里的臭气，味道跟夏天旱厕里反复烘烤过的排泄物一样让人难以忍受。过度节食的人通常都有口臭，弟弟这种变态节食更甚，我强忍恶心莞尔一笑，拍掉弟弟拽着我一脚翘起的兰花指，好啊，姐姐现在就给你点，晚上顺便给你请假。说完我火速刷起手机 3xxi， 又点了好多家附近的店，炸鸡炸虾炸薯条炸香肠炸排骨炸蘑菇炸物大聚会。我敏锐地察觉到角落里的监控调转了方向对准了我，我妈一贯只会嘴上捧着弟弟，但控制欲强得可怕，时间长了我弟也有喘不过气的时候，我那个爹又是个常年出差的甩手掌柜，为了更好地控制我弟，私下我妈也经常在我耳边吹风，长姐如母，要做严厉的好姐姐，在弟弟不按她计划行动时让我出面训斥弟弟不懂事。或许从那时开始就弟弟逐渐对我产生了怨恨，而妈妈则成了他心中的慈母，对他愈发的百依百顺。但这一世我可不要做恶人啊！
送达时，弟弟惊得下巴都快掉了下来，甚至来不及都端上桌，蹲在门口就吭哧吭哧往嘴里塞，吃得满嘴流油。我瞧了眼桌上一口未动的蔬菜沙拉，悄悄走进卧室，在心里倒数，噔噔噔噔，刚数到三，一阵焦急的脚步声从楼梯间传来，不等弟弟反应过来，妈妈就窜了出来，啪，给了我弟一巴掌。宋泽，你在干什么？你知不知道长期不进油水的人肠胃已经受损了，吃这些油腻的脏东西是会死的，最可怕的是油腻长痘，霸总都是喜欢吹弹可破的美人瘦，而且你要是不控制好好体重，霸总公怎么单手公主抱。这是妈妈第一次在弟弟面前失控，弟弟一下子被打懵了，满是油的嘴却还在下意识咀嚼。我心中暗笑，你看我妈毕竟是医学院毕业的高材生，怎么会不知道什么是对弟弟好的呢？我装作没听见门口的动静，故意举着手机出了卧室。啧啧，姐姐给你请过假了啊？妈，你啥时候回来的？不是说今晚跟阿姨们同号聚会吗？我妈支支吾吾不想暴露监控的事，索性冲着我和弟弟更大声的嚷嚷，管那么多干嘛，快去睡觉。还有你宋泽，现在跟我去医院洗胃，明天给我第一个到校，期末必须拿到第一，在全校面前刷脸才能吸引到。我趁妈妈不注意凑到弟弟身后，在他口袋里塞了糖果。弟弟仰头看向我的眼神充满了感激，我故作安慰似的拍了拍他的头，看着有些抓狂的妈妈，真期待妈妈知道宋泽为什么不想上学时候的样子了，青春期的男孩女孩都不是好惹的，嘴毒的更是比比皆是。果然下午我就接到了弟弟班主任的电话，前世的我听到老师严肃的语气，立马火急火燎的赶往了学校。这次我故意走到客厅，装作不小心按到了扬声器，老师的声音一个字一个字清晰的传进了我妈的耳朵里。原本抱着手机看新连载的太监文扬起的嘴角也慢慢下滑，我才不道歉，宋泽就是个变态，他一个男生凭什么进女厕所？他吓到我妹妹了，我真后悔没打死他。妈妈刚拽着我到学校，老远就看到宋泽捂着屁股，校服湿漉漉的，周围站着一圈脸色不太好，伸着手对宋泽指指点点的学生和家长。闻言妈妈立刻急了，一个箭步就冲了上去，揪住了校霸的领子，你说谁变态呢？你说谁呢？你有胆子就再说一遍，这个年纪的男生哪能受这种委屈？校霸也不甘示弱，瞪着眼梗着脖子喷了我妈一脸口水。宋泽，死变态，略略略，他不是变态，他进女厕所，他不是变态，他天天尿裤兜子里，天天一股尿骚味，坐在我妹妹旁边，今天还去偷看我妹上厕所，呸，死变态，恶心死了。宋泽原本站在那紧紧捏住衣角不吭声，男生的话似乎刺激到了他，眼眶瞬间通红，愤恨地盯着那个男生，后者也不甘示弱回瞪，瞪什么瞪，不男不女的死太监。此话一出，妈妈的手瞬间松了下来，语气惊喜，你说什么？这下换男生摸不着头脑了，太监啊，他细得像个竹竿，脸白得像鬼，又天天扎女人堆里，又爱钻女厕所，不是太监是什么？有品。我妈激动地握着男生的手，引得周围人哄堂大笑，男生一下子火气没了，尴尬地挠挠头嘟囔着，这怕不是个疯子吧，哪有人想让儿子当太监的。周围的家长和学生也议论纷纷，鄙夷和轻蔑的眼神纷纷落在弟弟宋泽身上。宋泽小脸憋得通红，我见状拍了拍宋泽后背以示安慰，他果然也争气，感激地回看了我一眼后，开始冲着人群大喊，我不是太监。没想到弟弟的话音刚落，嬉笑声更大了，妈妈更是大惊失色，哪还管弟弟是不是真的受了什么委屈，抓着弟弟摇得像个拨浪鼓，不住地问，你说什么，你说什么。最后这场闹剧以各打五十大板，并将弟弟安排了一个单独座位结束。我弟毕竟是个活生生的人，总会有自己的独立思想，只是上一世被我妈蚕食得太严重了，我也早就发现了弟弟有严重的性别认知障碍，在家总是会偷偷穿妈妈的裙子高跟鞋，涂着鲜艳的大红唇自我欣赏，有时会分不清自己是男是女，更无法认同自己的生理性别，严重的甚至会出现极端情绪，伤害自己，危害社会。这也是为什么上一世我发现后那么着急带着弟弟去治疗。不过现在他是死是活跟我又有什么关系呢？我憋笑憋得难受，刚准备走就被班主任叫住，两位等一下，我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告知。办公室里的氛围很怪，好几个老师全部把头埋得很深，像是在憋笑。班主任也是问了好几个没头脑的问题，最后吞吞吐吐地拿出了一张皱巴的卷子递给了妈妈，这是今早的分班考试宋泽同学的语文作文，你们看看吧。我凑了上去，映入眼帘的就是五个大字，我的太监梦。噗，我差点没忍住笑了出来，不敢想昨晚在医院我妈给弟弟是怎么个洗脑法才能写出这么惊世骇俗的东西。我正绞尽脑汁的编理由时，却听见沉默许久的妈妈的抽泣声，越哭越大声，攥着卷子的手不住的颤抖，全办公室的老师都慌了，一脸我真该死啊，纷纷围了上来，有递纸巾的，有送水的，有安慰的。结果我妈哭了一会，竟然拿着卷子断断续续开始朗诵，我有一个梦想，就是做了真正的太监。妈妈说只有做了太监才能得到霸总们的宠爱，只有做了太监才能走上人生巅峰。妈妈朗诵完又一脸着迷的感叹，呜呜，我就知道我的儿子没有辜负我，他好好的把我这么多年教的记在了心里，我的儿子果然像天神下凡般帅气又完美呢。全场如雷击般杵在原地，我狠狠掐了下自己的大腿才忍住大笑的冲动。班主任的脸色越来越难看，伸手夺回卷子，宋泽妈妈，且不论这篇作文如何，你看这卷子皱皱巴巴的，就是因为宋泽在课堂上修改成绩，被同桌举报后还想销毁证据。我不知道你私下在家是怎么教育宋泽的，但不仅仅是成绩的问题，更是道德的问题。我妈显然还没有从梦中醒过来，激动地指着老师鼻子骂，你懂什么？那个男孩明显是喜欢我们家泽泽，爱而不得才装的欺负他的样子，小情侣间的小把戏罢了。这种傲娇嘴毒攻以后是要花大价钱追妻火葬场的。班主任气得差点撅过去，索性就不给我妈留面子了。宋泽妈妈，这是现实世界，不是小说，班里一大半的同学都讨厌宋泽，有你这样的母亲只会让他被孤立得更严重。妈妈拍案而起，
但是他们没品，哪个就说问男主小时候没被欺凌过，只不过拯救他另一个男主还没出现。老师眼看妈妈油盐不进，纷纷向我投来求助的眼神，我敷衍的笑了两下，这种事情我当然不会再掺和了，又不是笨叉烧。我闷声偷溜出了办公室，留我妈一人 battle。 宋泽在楼下拦住我，哭地上气不接下气，姐姐，为什么大家都讨厌我，明明我都是按妈妈教我的做了。同样的话上一世他也问过我，我为了保全他的面子和自尊，只得安慰不是他的错，还答应向妈妈隐瞒成绩的事情，并且多找了几份兼职，为了更早的带弟弟去治疗。可是我呕心沥血做了这些又换来了什么呢？想到这，我故作为难的将手机递到他耳边，随着老师和妈妈争吵的录音放出，宋泽的眼神从委屈渐渐变得迷茫，最后竟夹杂了一丝怨恨，仇恨的种子埋下了，想催促生长可就简单了。显然我还是小瞧了我妈的磨愣程度，虽然她被弟弟的作文感动了，但还是对弟弟那天脱口的话心有余悸，加上弟弟自从那天回家后终于妈妈忍不住了，在弟弟起夜时看准时机冲进了厕所，一阵尖锐的报名声吵醒了我。我揉着眼睛出了卧室，看见妈妈正疯了般扯自己的头发，为什么，为什么泽泽，明明都答应妈妈了，你为什么一定要那个脏东西。宋泽拎着自己被扯烂的裤子不知所措地站在门口，我又狠狠掐了自己的大腿，噙着泪冲上去将宋泽拦在怀里，妈，不要伤害弟弟，你个小贱人，都怪你给泽泽吃普通人的饲料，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存了什么心思，你太爱泽泽了，想把泽泽拉下神坛，占为己有，想都不要想，男男才是真爱，男女只为繁衍后代，而且我肋骨科，你给我滚。不出所料，妈妈把怨气全部转移到我身上。后来我才知道，原来弟弟回家后不仅没有再伤害自己，还偷偷拿零用钱买了去扒药膏，半夜去偷着去抹药时被妈妈抓了正着。不过这些都不重要了，第二天我就拎着压根没打开的行李箱麻溜走了。临走时宋泽依依不舍地拉住我，红着眼细声细气，姐姐你要丢下我吗？我泪炸了出来，抱着弟弟痛哭，弟呀，那也听到了，是妈叫俺滚啊，俺不得不滚啊。宋泽闻言原本委屈巴巴的眼神里闪过一抹狠戾，他转身就走了，像下定了某种决心。就是吗，本来就是大灰狼装什么小白兔，好耶，不枉费我每天学习唐氏表演法则，果然有奇效，我顺利拿到我的滚蛋费，到市里继续实习，每天上班下班，绝不加班的生活让我幸福无比。没想到平静的日子没过两天，我就接到了爸爸的电话，电话那头妈妈哭嚎着让我赶紧来市里医院一趟。我按了按额角，不紧不慢的和同事喝下午茶，又破天荒的加了回班，才不紧不慢坐公交去了医院。还没进病房，就听到我爸的扯着嗓子怒吼，老子上辈子是杀人还是放火了，遇到你这么个疯女人，竟然把我儿子的命根子给狗吃了，是要我老宋家断子绝孙啊，老天爷对我不公啊。妈妈红肿着脸缩在角落里，但她倔强的表情告诉我她不服。医院里人来人往，每个路过的人都忍不住向病房里探头，露出促狭的笑。躺在病床上的宋泽眼神空洞，面无血色。我从病房外吃瓜的护士们口中得到真相时，惊得下巴都掉到了地上。我知道我妈疯，但没想到这么疯，因为正经医院不允许给20岁以下的男性做阉割手术，内心不安，等不了一刻的妈妈偷偷给弟弟灌了安眠药，带去了县里有名的黑诊所。要不是我爸那天临时起意回了趟家，我弟的命早就保不住了。宋泽惨叫着被送上了救护车，两人越吵越厉害，很快就被保安拉了出去，留我一人和医生交流宋泽的病情。医生边说边叹气，你妈实在是太乱来了，这种手术没病怎么能乱做，断下来的还没保存好，现在接都接不上。我差点笑出声，确实没保存好，比隔壁旺财吃了。说着当着我面先拍了我弟的被子，恢复期内不允许穿内裤，避免摩擦刺激，被子也少盖着，多透气。原本的无声气的宋泽瞬间涨红了脸，拼命用手拉扯着病号服，想保留一丝尊严。医生随即严声厉喝，手更不准碰，防止交叉感染。宋泽又羞又骚，只好抓着我的手红着眼眶，姐，妈害得我不男不女了，以后怎么办，我成什么了。宋泽失声痛哭，我一时喜极脱口而出，伟人，伟什么。宋泽一下子止住眼泪，巴巴地望着我，我躲开他求助的目光，尴尬地挠了挠头，眼睛一转，伟，为了你我愿意放弃整个世界。宋泽听了又哭了起来，姐你真好，你是全世界对我最好的人。他还想说些什么就被医生打断，好了，注意事项我都交代了，家属跟我来缴费吧。我连声答应，甩开宋泽的手跟着医生出了病房。刚拉开门就看到我爸宋勇和我妈俩人并排站在门口，我暗叫不好，这俩人和好的这么快，怕不是商量好了来讹我的钱。青青，家里的存款都供给你上大学了，这几年外面生意也不好做，你妈也没工作拿不出钱。宋勇亲昵的拉着我的手，与亲昵的我掉了一地鸡皮疙瘩。见周围来往的病人和医护人员越来越多，故意又提高了音量，你现在也算工作了，也到了回报父母的时候了，爸听说你大学攒了不少钱，实习也是有工资的，你可不能不管你亲弟弟呀。说着还硬挤了两滴泪，引得人纷纷侧目。路过的大娘忍不住数落我，姑娘家家要那么多钱有什么用，赚钱就是补贴给家兄弟的，小姑娘你要懂得感恩。我心中冷笑，确实没钱哈，不过也没花在我身上，这么多年从他俩身上扣到的三瓜两枣也就够几天生活费。高中开始，我的大部分生活费和学费都是靠奖学金和我兼职打工的钱一分一分凑的。我爸自从酒驾被单位开除下海经商后是赚了点小钱，不过也都被外头小三小四榨干了，能有我份。不过道德绑架嘛，谁还不会了。我深吸了一口气，扑通一声跪了下来，爸，是女儿不孝，没钱给弟弟治病，不仅找不到工作，年纪轻轻的只能给人看大门，好不容易还了助学贷款，第一个月工资为了给妈妈买保健品还全被骗光了，对不起爸妈，女儿心里苦啊，帮不到弟弟，好想一头撞死啊。说着我一边哭得撕心裂肺，一边开始对着宋勇俩夫妻咚咚咚地磕头。走廊里的人都看呆了，对着这夫妻俩指指点点。
我顺势掏出我下半时向公司门卫大爷借的制服和早就准备好的余额截图，继续哭穷。医生更是不耐烦，哪有你们这样做家长的？宋勇闻言更是羞红了脸，恨不得跳起来打我膝盖，最后索性甩开我妈的手，独自去缴费了。我斜睨了一眼弟弟病房虚掩着的门，心中暗笑，装模作样陪着我妈一会，就借口值班溜了。我弟这样吃喝拉撒都在床上，我妈没钱，我爸更不可能为了断了根的儿子多花一分钱，护工是不可能请的。但我爸宋勇这人小面子大，就好一口名声。听我在医院实习的学姐说，宋勇天天在医院陪床寸步不离，不过干的都是些天热盖被的活。医生来了就装模作样照顾弟弟一下，就刷手机头都不抬一下，最多是从菜场捡些没处理过的牛鞭猪鞭，煮一锅骚气熏天的大补汤给宋泽，说是以形补形。我妈更是看小说入了迷，一点都不管。弟弟经常尿了拉了，没及时收拾，没几天病房里就被弄得乌七八糟，一股异味。同病房的病人很快都受不了，纷纷申请调换。我决定帮他一把。这天我点了闪送，挑了一大束玫瑰花，匿名送去了医院，额外给了钱，让外卖小哥全程悄悄直播给我。小哥脚还没迈进病房，就听见病房里一场吵闹。我弟的哭闹声中夹杂着妈妈不耐烦的斥责：“哭什么哭？老娘牺牲追更的时间替你收拾这些埋汰的东西，你凭什么哭？疼也给我忍着。想成为不一般的男人，就是要经历不一般的磨难。”我妈一只手捏着鼻子，一只手捏着尿垫，满脸嫌弃。转脸就看到小哥手里香喷喷的玫瑰花，不出所料，妈妈眼睛一亮：“天哪，这是一定是哪个暗恋泽泽的嘴硬小公送的，说不定就是那个校霸，追妻火葬场。”天哪，太好磕了。妈妈一把夺过玫瑰花束，掰了一小盆花瓣泡在水盆里让弟弟泡，丝毫不顾弟弟疼得龇牙咧嘴，硬是泡了半小时，香了，真的香了。弟弟刚颤颤巍巍站起来，妈妈就凑到弟弟屁股下面闻：“吃，吃下去之后排泄出来的肯定都是香的了，肯定招爸总一定喜欢玫瑰味的身残小兽。”说完立刻粗暴地塞了一把玫瑰花瓣到弟弟嘴里。在我妈心里，男主角应该永远干净纯洁香喷喷，要是可以他宁愿弟弟不会拉屎撒尿，可他蠢得忘记了玫瑰花吃多了便秘呀。接下来的几天我天天变着花样送玫瑰花制品。这天下班突发奇想，打算去看看我这个亲弟弟，一进门就看到宋泽撅着屁股半跪在病床上，骚味和玫瑰花的香味混合，直接掀翻了我的天灵盖，又大又红的痔疮就那样水灵灵的暴露在我眼前，不断的呜咽闷哼声都挡不住宋泽肚子的咕噜声和放弃声：“姐姐，我疼。”一旁护士戴着口罩都难掩嫌弃神色：“忍一会，这个动作有利于缓解便秘。”妈妈更是啪的甩了宋泽屁股一巴掌，大大方方的。现在霸总更爱奔放火辣小野猫款，宋泽耳朵通红，双手紧紧攥着床单，恨不得将头埋进床板里。青春期的小男生最要面子，当着外人的面这么做，把宋泽的尊严再次碾碎，没什么两样。一些略羞耻的动作做完后，护士带着弟弟和妈妈去做例行检查。病房里只剩下我和我爸，我爸瘫倒在不知道哪里找的懒人沙发，翘着腿，踢着牙，还知道来，现在来装孝女来了。没等我回话，我爸突然一咕噜坐起了，身子着一口黄牙，对着我笑：“青青啊，你都快25了，四舍五入都30了，还没结婚对象，再拖我可就要成老姑娘了，到时候没人要嫁不出去可咋办？”说着，宋勇绿豆大点的眼珠子滴溜一转，正巧爸这几年在外面做生意，认识一个年轻有为的男孩，不过也就40多岁，之前吃过几年国家饭，现在和老爸一起在外创业做餐饮，也是行业大老板，有潜力，长得也有福气，特别有男子气概。要不老爸给你介绍介绍。哎，再怎么说我也就只有你这么一个闺女。宋勇激动的唾沫星子直飞，都快把自己感动了，笑死。男人果然至死是少年，这个40多岁的男孩不就是前几年因为嫖娼又因为离婚家暴吃了几年牢饭，出狱后和我爸一起倒卖井盖又被抓，后来摆摊摊便宜卖古泥板淀粉肠。我眉毛一挑：“给你多少彩礼？”我爸脱口而出：“10万。”说完才意识到漏了嘴，尬笑掩饰尴尬：“嘿嘿，女人出嫁不就是为了收彩礼吗？”突然他又警惕起来，语气严肃：“你别想打这10万彩礼的主意，爸得靠这10万翻身，你弟没用了，这家庭的重担都落在了你老爹我头上，这老登真会给自己屁股上贴金，每天都想着一夜暴富翻身马歌唱，现实的巴掌从来没把他扇醒过。”某种意义上来讲，我爸我妈是很般配的一对，拿着卖我的钱去找不知道第几个女人，倒怕我惦记了。我压抑住想扇他的冲动，谄媚的笑了笑：“哎呀，当然呀，彩礼肯定是用来孝敬父母的，我怎么会打这钱的主意呢？要是真嫁出去了，我每个月还得给爸多补贴点钱，尽尽孝心呢。”一番话捧得宋勇很满意，拿起手机就要打电话订婚期，恨不得我一秒出嫁。就是什么？宋勇急了，催着我往下说。我顿了顿，故作为难道：“就是我这工作马上要转正了，具体时间还没定，但我要是结婚了，肯定要被开了。转正工资比实习高多了，到时候一年都不止拿10万，这么多。”宋永波按键的手指瞬间停滞，抬头一脸的不可置信。我亲昵的贴到了宋永旁边，自然的翻看起我手机里的网红博主。当然呀，我们公司是做自媒体运营，孵化网红的，这些网红一个月赚的都不止10万，我们的抽成当然也高。宋永张大了嘴巴，半晌才憋出一句：“当网红这么赚，我之前拍的小视频发不上去也没多少收益呀。”笑死，他拍自己那张大脸，怎么会有人看？我忍住笑意，继续说：“当然了，特别是那种女装博主，特别火，反正就是越独特越火。独特两个字，我咬得极重。”宋勇接过我的手机，死死盯着屏幕里那些猎奇博主，眼睛里透出欲望，都快刺穿屏幕了。我紧咬嘴唇，很掐大腿，怕自己笑场露馅。好戏终于要开始了。没两天，弟弟就出院了。我爸行动很快，当天下午就咨询了我很多关于账号的问题。我索性整理成了文档发给了他，便切换回工作微信去邻省出差。好不容易从忙得晕头转向的牛马工作中休息一会，切换回私人微信。
一看家族群，瞬间瞪大了眼珠子。今天是泽泽第一次直播，欢迎各位亲友莅临直播间增加人气，刷点超跑，嘉年华支持一下就更好了。配图是弟弟穿着粉色蕾丝女仆短裙，戴着兔耳，双手捂嘴，双脚内八的照片。点进直播间，赫然出现了一排字：当代太监在线热舞，五个棒棒糖小鸡舞，五个爱心扭臀舞，五个玫瑰巴掌舞，五个啤酒扭腰舞。还将自己的就诊记录贴在了主页，我顺手给他投了一波流。没一会，直播间就吸引了很多人。弟弟红着脸，捏着嗓子，一个一个打招呼：“观众老爷们晚上好，快用你们的大礼物砸死小泽宝宝吧！”宋泽加的很到位，我身上的鸡皮疙瘩一阵阵的，但我还是敏锐的察觉到他声音里的不对劲，好像哭过。我连忙打开在家里安装的针孔摄像头，调取了之前的记录。果然，宋泽因为不配合直播，挨了好一顿打。哭什么哭？别耽误老子赚钱，就是多好的可以在霸总面前露脸的机会要抓住啊！爸妈以后的好日子就靠你了。宋泽怒吼。宋清那个贱人不也还活着，你们不是说以后他赚钱养我们吗？为什么要逼我做这些丢人的事？宋泽眼里的怒火快要溢出来，我的心却冷得像在大润发杀了三年鱼。果然，不论是上一世还是这一世，宋泽和我爸妈一样，都是让人恶心的吸血虫。我切回直播间，拿小号连刷了100个巴掌舞，宋泽屁股都快被拍烂了。没想到有个叫寂寞的帅哥跟我对拼了起来，刷到最后，宋泽都快哭了，那人还在刷，很快干到了榜一。晚上宋泽气喘吁吁的下播后，我火速联系了我爸：“爸，今天直播效果真棒，赚了不少吧？”“哎呦，青青啊，真绝了。当网红真赚啊，一晚上好几万，还是泽泽争气啊。现代人就好这一口，我看今天那个榜一八成是看上咱们家泽泽了。”过了半天宋勇也没回话，我索性打开了监控，果然他们俩夫妻在商量着和那个寂寞的帅哥联系。我妈更是藏不住的激动，估计以为宋泽的春天，宋家的金山马上就要来了，宋泽要倒大霉咯。我嗤笑一声，将他们全部拉黑，拿着刚办好的签证公派出国学习去了。一个月后的英国街道，我正在和海鸥抢面包，突然接到了一个陌生电话：“姐姐，救救我，求你了，救救我。”宋泽鬼哭狼嚎的尖叫声从听筒内传来，吵得我脑子疼。“姐姐，他打我，逼我吃屎喝尿，爸妈都不管我，他们叫我忍者，结果只有你了。你不是说为了我可以放弃整个世界吗？”我强忍笑意，压低声音：“你个伟人，竟然敢变成我弟。”姐姐姐，话还没说完，宋泽那边就被人强行挂断，对面不断传来的嘟嘟嘟声，莫名觉得畅快，索性跟海鸥多抢了两块面包。再听到老宋家的消息，就是一年后警方传讯了。其实我早就顺着寂寞的帅哥这个账号摸到了他别的软件账号，发现他收藏点赞的都是些字母圈 gay 圈，各种重口的东西。果然不出我所料，这个寂寞的帅哥是个大变态，还恋痛逼着宋泽吃他的排泄物，每天以折磨宋泽为乐，住狗笼，戴铁链。后来宋泽侥幸跑了出来，冲回家连捅宋家两夫妻28刀，报了警局还不停地念叨着：“不是说没了那玩意，我的气运就来了。为什么？为什么？”宋泽突然看到我，疯了般冲上来拍打铁栏杆：“为什么？你为什么不救我？你之前不是就算吃不起饭也要带我治病的吗？为什么这次不救我？”宋泽满眼的不解和愤懑。果然，他也重生了。说实话，他挺不要脸的，上一世将我残忍杀害，这一世还想让我继续救他。我朝勾唇邪魅一笑，比了个国际友好手势，小声道：“你猜。”然后以一种极其装逼的走姿走出了警局。虽然我没回头，但宋泽的绝望的嘶吼声听得我很爽。最后宋泽被判了死刑，而我也顺利毕业，拿到了转正的 offer。 我想我这一世的人生才真正开始。